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晚安。我们是白色之声，我是白编。以下是柯文哲8月19日至8月23日的一周事迹。本周一，台湾吹起了一股比较公文大赛的旋风。高雄市市长把公文叠得高高的，以示自己认真的态度。但柯文哲认为，批公文的重点在于内容有没有仔细看。他认为，先开会再写公文，我们的市政效率才会提升。像是我们的围老改建的核准数量是全国第一，都市更新的审核效率也因为168专案，从原先平均3年以上加速到不到半年就完成手续。市府副发言人陈冠廷则表示，台北市身为智慧城市的先驱，台北市大多公文都已经电子化，所以我们的公文不能以张数来计算，而应该用 GB 来计算。本周二，柯文哲出席信义长春慈悲关怀社区开幕仪式。社区医疗的概念从英国发源，台北市虚心学习，而现在我们做的已经不输英国，因为士林、内湖、万华、文山、大同、中山、北投都已经有慈悲关怀社区，现在再加上信义就有8个。曾经有一个病人被关在2楼15年，人生最大的期望就是走下楼到公园去看一看。我们会问他为什么不去医院，但他就是走不到医院啊。没有电梯的公寓就像是行动不便者的监狱。政治落实在生活的每一天，我们的每一个决策改变的都是他们的人生。本周三，柯文哲出席 MyCoin 集团实体门市。区块链、AI、5G 是未来的新兴技术。一张悠游卡从坐公车与时俱进到现在，可以在各地消费，宛然是台北市民的数字钱包。柯文哲身为智慧城市联盟主席，致力于向世界学习与民间企业沟通。政府的责任是建立平台，市府资讯局也有对口单位，欢迎各界对政府数据平台提供新的 idea。 You are limited by your imagination。 区块链与智慧城市的未来由我们一起打造。本周四，柯文哲与陈慧中讨论大安及文山区的水利设施，包含景美抽水站机组增设工程完成，福兴路排水分流完成，文山运动中心北侧用地志同时完成，新龙路三段304巷排水分流及侧沟扩建完成，宪兵营区停车场志同时一期及东扩工程完成等项目。极端气候，台北市需要更柔软的负载空间。目前文山区的滞洪量提升到46000立方米，每一天都是进步的一天，不停歇才能走得更远。晚间，黄静莹学姐初次登台闹新闻开播记者会，综艺化的政治节目对学姐来说绝对是值得挑战的机会。学姐现场一圆主播梦，我们也期待静莹学姐之后能够用亲和力及清新的语气来带给大家幸福。本周五，柯文哲出席823炮战61周年音乐响宴。音乐响宴位于823炮战公园内，此公园于2016年9月3日开幕。823公园旁边就是忠烈祠，也有国安局、国防部要塞、三军司令部连成一气，成为一个军事为主题的公园。从此后，每年的823都会举办音乐会来纪念这些守护台湾岛的英雄前辈。除此之外，还有简单的茶点与三军各自军种的简易武器陈列。柯文哲总觉得台湾人太喜欢区分彼此，从国民到皇民，从台湾人到中国人，但却忘记我们流着一样颜色的血，我们同样的会感动，会流泪。
我们期待着，我们有不同的过去，但我们有共同的现在。如果可以，我们能不能一起走向共同的未来？以上是柯文哲8月19日至8月23日的一周事迹。我是白编，我们下次再会。本节目由白色之声及 Rainy Lin 频道共同制作，喜欢请记得按赞、分享，还有按下小铃铛哦。